接下来方程老师要来介绍19题。好，这个题目啊是联考题。他说啊，数列 AK 呢，它是一个实数的数列，而且已经知道所有的 n 属于自然数，那 a 的 n 加1这一项会等于n乘以 n 加1再减掉 an。好，对于所有的正整数都对。好，那要问你说 A、B、C 除1这些哪些对，哪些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说 A 呢，他说 A 如果A1 等于1 ，A2 等于1，对不对？当你 A1 是1的时候，那这个就是 A2 了。好，那 n 这个时候，这个因为这个等于2，所以 n 要带1，好，所以就等于1/2乘以2再减掉1，好，1/2乘以2减掉 A1 是1，那这里是1减1应该是0，好，那他说等于1不对啦，这应该是0才会对，好，应该是0才会对。好，再来看 B 的部分，如果 A1 是整数，那每一项都整数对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想说，那你这一项是等于这个减掉这个，第一个 A1 是一个整数了，好，那意思就是说，如果利用数学归纳法说，已经可以知道，第一个 A1 是一个整数，有一个开始；第二个，那你可以假设它如果 AK 是一个整数的时候，好。一的部分，好 ，AK 是一个整数的话，如果 AK 是整数的话，那么 AK 加1会不会是整数呢？也就是说，这个是 AK， 那这个如果是一个整数，那 AK 加1会不会是整数？好，那你看哦 ，n 是自然数，那这个是不是 n 乘以 n 加1？n 乘以 n 加1刚好是2个连续整数的乘积，那2个连续整数再乘2个连续的话，一定有一个奇数，一个偶数嘛，不管你奇数开始。再来偶数还是偶数奇数，那有一个偶数就跟2会约掉，所以这里一定是一个正整数，可以吗？2个连续的正整数相乘，约掉一定是一个正整数，好，因为它一定是2的倍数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整数。那整数这里是整数啊，这里也是整数啊，相减当然最后就是整数，好，所以你利用数学归纳法，你可以知道说，这个。因为这个是2个连续的整数，乘积一定是2的倍数，所以这个会是一个整数。那所以这个是整数，减整数，如果这个是整数的话，整数减整数，那 a 的 k 加1也会是整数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证明出来，第一个 A1是整数，第二个它有一个性质，如果 AK 是整数 ，AK 加1就会是整数。那这样由数学归纳法，我们就可以知道，所有 n 属于自然数 ，AN 都是整数，所以这个 D 是对的哦，D 这个是对的。好，我们可以利用数学归纳法来做。好，那 C 也是一样 ，C 是说如果 A1是无理数，那每一项都是无理数吗？好，那也是一样，我们就是从一个开始。第一个 A1 已经是一个开始是无理数了。第二个，那假如说 A1是无理数的话，可是这里 n 是自然数，所以这里一定是整数。整数加减一个无理数，一定是什么？无理数，好，所以这个一定是一个无理数。也就是说，这里 AK 如果是无理数 ，A 的 k 加1就会是无理数。好 ，C 的部分，如果这个是无理数，那这个是整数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知道说 A 的 k 加1，好，这边其实是 A 的 k 加1就会是无理数，然后也有 A1 也是无理数，所以有2个性质，一个有一个开始，第二个这个数列，如果 AK 是无理数 ，AK 加1就是无理数，所以它每一项都会是无理数，所以这个 C 也是对的，C 也是对的。好，那我们再看猪哦，猪说 A2 跟 A4 跟 A2n 每差2的话，它都会越来越大，那我们就要做差2的，可是这里相差是一项而已。所以我们要做2项的，好，就是说，如果 a 的 n 加2会等于什么 ？a 的 n 加2跟前面这个是这个后项，这是前项，所以前项就会变成 a 的 n 加1。然后这个如果是 a 的 n， 这个是 n 加2的话，那这个 n 就要带 n 加1，好，这样整个才会变成 n 加2。所以这里 n 就带 n 加1，这个就加1再加，好，加1再加1就有 n 加2，好，所以这 n 加1这 n 加2，好。所以，就这一项跟这一项是一样的啊，这个是你要少1了啊，所以 a n 加2等于这个是 n 加2，啊，这个是 n 加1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前项，就是 n 加1，好，所以
这个地方 n 加1乘以 n 加2除以2，减掉 a 的 n 加1。那 a 的 n 加1又可以用这个代式，好，再把它用这个代进去，那就会变成它减掉它，然后负得正，就加上 a n。好，然后这两个都有2/n加1，就可以把2/n加1提出来，然后剩下 n 加2减掉 n，n 加2减掉 n，n 约掉，剩下2，好，所以就剩下2。啊，2跟2也可以约掉，所以就变成 n 加1再加上 a n。好，那 n 加1 n 是自然数，加1当然是正整数啦。那加上 a n 当然会比 a n 还要大，好，一定会比 a n 还要大，所以 a 的 n 加2一定会大于 a n， 所以每差2项。它是一定会越来越大，一定会越来越大。好，所以你 A2 跟 A4 来比 ，A4 一定比较大；A4 跟 A6 来比 ，A6 一定比较大。好，所以它以此类推下去，所以你就会得到的。好，所以这个也是对的。好，这项也是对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的部分。一说，如果 AK 它是一个奇数的话，那加2都是奇数吗？那我们刚才已经算出来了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加2的话，会等于什么？会等于 n 加1再加上 an。那你现在这个如果是奇数，那后面这一项会不会是奇数？就看这里。这如果一定是偶数，那偶数加奇数就永远是奇数。可是 n 加1有没有永远都是 n 加1有没有永远都是偶数？好，一的部分，好，这个 n 它没有告诉你，它是告诉你谁？这一项是奇数，但是这个 n 不见得是奇数啊，对吧？可能第2项是奇数可以啊，他没有说第2项不能是奇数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这样子的话，好，这个看这个 n 是奇数还是偶数？好，那如果这里不是偶数的话，那你的 an 加2就不一定是奇数，好，不一定是，因为你这奇数一定要加偶数才会是奇数，好，所以这个就不一定对，好，所以我们的答案呢就是 B、C 猪，看看有没有？